非常整齐的各种饮料，很多的气泡水，另外有非常多的这个燕窝、面膜，还有巧克力。有一说一，它汽水都是0度的无糖。对，我想喝有气的东西，但是有气的都很甜。除了刚才看到的那些燕窝啊、面膜什么，还有什么可以分享的保养的秘诀吗？哦，泡澡，因为我不爱运动，我觉得泡澡真的是促进对新陈代谢排汗。爆汗汤有没有听过？有。爆汗汤你泡你就是一直会流汗，你可以在浴室摸很久哎。挑一个影片嘛，就或是挑一个你喜欢的，拜托的冰箱打开来。不是下饭综艺了，就下澡综艺。欢迎各位收看腾讯视频最强下早综艺，拜托了，冰箱。下早综艺可要行。我去任何一个酒店，最重要的就是要有浴缸，这是最重要的。鹏鹏看有没有网，他看有没有浴缸。我懂你，你懂我对不对？当然对我来说不是每天都这样，就有时候洗澡是一个清洁流程，但有时候就是一种享受放松的流程。他说这个是很有说服力的，因为前段时间他不是发了一个微博关于鸡宝贝的吗？这个真是回忆杀，因为有的时候那个狗狗的年龄才想起你看那个命中注定的时候是什么时候，然后很多人就惊呼说哇，原来乔恩真的完全没有变化，现在反而看起来更年轻。对，就是泡澡。跟吃猪大肠，猪大肠会年轻吗？因为那个内脏确实很有营养，但是很多脂肪啊，那个。不要吃那些肥肉，吃一些猪脑啊、肝啊、大肠这种东西，就是会变年轻。你从现在开始吃。我觉得我今天被乔恩姐洗脑好多事情，吃葡萄又吃猪肝、猪大肠、泡澡、猪脑泡澡，还有生气，生气倒没有了。有很多人说，像《王子变青蛙》里面，他和明道就是好像迄今为止都是无法超越的那种默契的感觉。比如说演一个剧啊，如果双方演员在戏里面他们的那种情感交流是成立的，让观众相信的话，就有人就会说他们是 CP 体质。然后两位其实合作的时候都会让别人相信那个角色。你们对 CP 体质是怎么看？只是说觉得这是好事，还是会困扰？有好有坏，因为你自己拍戏，你没有那种感觉，你就是把角色完成，他就是你的男主角这样。但后来我发现，有时候会有一些新闻过度的去渲染，对，会有一些粉丝这些东西，因为以前好像微博没有那么发达吧，全是报纸，没有到报纸那么夸张，也是有电脑啦。但是演戏就是这样，如果你跟这个男主角在画面上看来一点 CP 感都没有的话，谁想看啊？所以有时候我觉得换个角度想，就觉得算这是工作的一部分。